公鸡聚集在祖辈的繁育场地，练习一年中最重要的表演。他们可以使用种类繁多的一系列音乐工具。他们跺脚、摇晃尾羽，发出有节奏的拍打声。通过放大充气气囊，增强低沉的咕咕声，为表演提供伴奏。这都是为了吸引雌鸟的注意。雄鸟越多，它们的表演声势越大，但有时也会出现紧张气氛。他们得停止争吵，一起协作。他们的歌舞组合表演引来了一只雌性。是时候一起呈上压轴表演了。他们都僵住了。雌鸟借机打量每一只雄鸟。现在他在寻找最快的摇尾声，还有像开瓶器一样的声音。这种声音是雌鸟无法抗拒的。这场表演将帮助雌鸟从这个群体中找到最适合的伴侣。这只雄鸟吸引了他的注意，但并非所有人都严格遵守舞蹈安排。一只过于急切的年轻雄鸟正在打乱所有人的表演。雌鸟看够了，转身飞走。今天没有达成预期目标，然而明天，他们有机会重新表演。丝毫不差地模仿他们。它可以学习20多种鸟类的叫声。它不仅会模仿，还会用自己的方式把叫声组合在一起。它简直是一位作曲家。禽鸟的曲子都是独特的。
随着年龄增长，他的歌曲将变得更复杂，使他更有机会俘获雌性的芳心。但禽鸟的世界正在改变，禽鸟的天然家园大部分被城市居住区取代。禽鸟创作乐曲所需要的许多鸣禽也随之离开。幸运的是，禽鸟才艺超群。它可以模仿汽车警报声、相机的咔嚓声，甚至婴儿的哭泣声。这是什么声音？很难确定。但它奏效了，成功吸引了一只雌性的注意。他选择的曲子可能很不寻常，但这些曲子丰富了他的曲目，而这是最重要的。如果雌性被打动，他会选这只雄性做配偶，孕育下一